大家好，我是小酱汁。正文开始前，麻烦大家点点订阅和小铃铛，我定会把更优质的内容分享给大家。点赞是对我们最大的支持，谢谢大家。今天为大家讲述的是高人透露出的风水面相秘密，准确率很高，给亲友看看，全部都说准。一，发，头发稀软黑如棉，少年家中有良钱，性情品质多高尚，聪明得志父母全。头发粗硬密又多，个性急躁话不多，父母不全少年苦，一生劳碌受折磨。头发高尚天庭平，父母必定有才能，自己聪明早得志，个性温和万事成。青头皮发生富贵，黄头皮发穷又忙，额上有旋多辛苦，脑后多旋富贵人。头发连眉缺爹娘，鬓毛不长少钱粮，苦是额窄低不平，此人一生穷又忙。二，头相，头有四角必富贵，圆头顶高富寿长，顶低顶缺多薄命，就怕无寿白来忙。仰头露面怕遭凶，低头走路万事空，摇头伸摆无好命，缩头手舞一生穷。额高宽平福禄人，脑后连山晚运成，最怕额缺无好命，肩头瘦腰一世平。额宽五寸高三寸，少年必定有功名，只怕地格肩削短，先富后贫可怜人。天庭中正宽又平，青少之年富贵来，只怕日月偏斜损，就是富贵也多灾。额高平满光无纹，此人富贵又聪明，若是耳鼻长又厚，一生富禄财神灵。额纹身多必劳心，没有额纹无子孙，纹多却又多性躁，纹少子女贵如金。额生七痣大贵人，额边生痣克双亲，额中生痣无官运，也防父母无感情。额起青黑招祸行，不损家人必损财，若是两样都不现，自己当防灾祸临。额起黄光或紫红，此人好运势必成，若是求财就到手，要是求官官必临。三，眉毛，眉毛青黑疏又长，兄弟姐妹个个强，若是枯黄浓又乱，姐妹必定多灾祸。眉不遮肉八字硬，兄弟姐妹无好命，一怕贫穷二怕死，有了也是可怜人。眉交浓厚乱纷纷，兄弟姐妹不同心，十个就有九个坏，也许个把好命在。眉连印堂寿不长，从小就会克爹娘，兄弟不和六亲断，小气多心婚姻乱。眉毛遮眼眼又凹，一生命运不可靠，劳碌奔波防官非，到头好比一阵烟。眉浓反生个性强，此人灾难从天降，姐妹早死多磨难，克婚损子受遭殃。眉清目秀田宅广，一到中年有福享，眉毛短促兄弟少，就算有了命不好。眉毛下垂老实人，初月眉毛有才能，娇乱眉毛心事重，就是大财也小用。眉内生痣看大小，大的没有小的好，小的聪明又得志，大的姐妹走得早。眉毛一横又贴肉，兄弟一个必单独，若是女人生此相，命无兄弟定孤独。眉毛距离眼角高，兄弟个把不糟糕，若是女人生此眉，兄弟一个早年抛。眉毛大扫帚，姐妹有八九，中帚有五六，小帚三四有。眉到眼角根根起，兄弟五六定合理，两边眉毛都掉角，兄弟姐妹有一桌。眉细疏长且又轻，一生富贵姐妹亲，更有高寿财源广，兄弟姐妹是精英。眉内波纹没打勾，兄弟姐妹死前头，从小爹娘防早去，前面发财后面丢。眉毛上扬志气高，此人参军是英豪，从事文学是才子，
骄傲自满最糟糕。扬眉扬眼上进强，行行事业比人强，其他部位生得好，必在朝中做栋梁。眉毛透见主高寿，年轻透见有灾祸，老来透见带好运，他人得喜即惹祸。四，印堂。印堂光明主聪明，宽广平满定太平，低线狭窄无好运，早婚早子不安宁，父母也房早年去，三十以前无福临。印堂生至正色情，早子早女受灾星，婚姻分裂财运败，加上玄真得神经。印堂上有七字纹、反七字纹、玄真纹、黑痣、倒八字纹、半弧纹，防孤、防病、防灾。印堂凸起来，儿女有天才，且得子宫平又满，子女有宝贵财产。印堂山根低又轻，此人即刻有灾星。两处生的低又窄，父母婚子都防缺。女人印堂有玄真，头婚无子不能登。男人防父亦防母，一生自立又更生。印堂发黄或发红，此人喜事必重重。发白必定是带孝，发青自己灾病重。印有痣，心窝有，山根有，肝脐有，眉有痣，两旁有，日月有痣，两胸两背有，眼下嘴边有痣，下阴有。今天就讲述到这里，如果喜欢，欢迎大家点赞评论，感谢大家一直以来的支持和鼓励，我会更加努力，做出更多优质视频，祝大家生活美满，家庭幸福，下期再见。